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坤啊，今天来捡松塔来了，看没看着？哎，真好。然后呢，为啥选择今天来啊？你看我这脑袋还穿着雨衣，外头下着雨，因为昨天晚上下雨了啊，还刮风了。这一下雨刮风，树上剩这个一个两个松塔，这是人打过的啊，掉下来咱就捡着了。平时你像这个松塔往下掉的时候少，你就得刮点风。我估计这天啊，一般人不会来的，不像我这么傻，这天来是不是？这就是我现实中的生活啊，我越跑山。然后呢，今天也不知道能捡多少，捡一些就行。这玩意儿在我们这边现在就还是7块钱一个啊，但是我捡呢，我发现这个地方有点小，够呛能值7块钱一个，到时候看看吧啊。5块钱也合适，是不是？一天捡个100个就行。今天我捡100个行，你们说行不行，朋友们？好了，咱们开始捡了，不白活了，给你们。这树上全是露水啊，不好整啊。哎，在这个挺好，7块钱。这还有一个。这还有一个，一共这家捡3个啊，挺好，3个21块钱。这水哗哗的，这个小啊，这个不值7块钱，这个可能值个2、3块钱吧，小多了，比那些小一半的。这真好，这家还有没有了？有时候啊，离老远就能瞅着。没有了，刚说完没有啊，这眼神也不行啊，这么大一个就没看着，就在眼前不远。哎呀妈，这个真大呀，这个真大啊，有7块钱饱饱的。这看这个小树啊，这么大点儿，它就掉了一个塔，这个塔肯定是昨天晚上风刮掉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塔结的少，长得是真大啊，这玩意儿这么大呢，这嘎、然后在这头啊。好像在这头还看一个，完了，找不着了，朋友们。哎，这儿，看，哎，你还就得这天来呢，这天真能捡着玩意儿呢。3个大塔，是不是过瘾？哎，经过这么长时间努力啊，给你们查出多少个这一筐啊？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8、34、32。还是捡这玩意儿来的快，朋友们啊，不白辛苦啊！哎，这天这山一个人没有，哎，这些能好赖还不止个200块钱，是不是？我还得捡呢，下午。捡钱是挺过瘾，朋友们啊，往回背是真愁人呐。离家还挺老远呢，我是强撑这个钩子，看没看着？后面这钩子背过来的，累死我了。我现在都成3毛了，这2根头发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你看我今天照的老惨了，雨衣都照废了，看没看着这个雨裤都成裙子了，照的。这啥玩意儿？我爸这在网上买的啊，连1次都没穿上就零碎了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今天一共就是整这些玩意儿，我估计这些能有个100来个啊，不少。好了，下期视频再见啊！今天挺过瘾。